在这种环境下，万籁俱静，只有那植物的叶片在微风中沙沙作响。林中草木葱茏，花朵竞相绽放，释放着迷人的香气。然而，这些看似生机勃勃的植物，却隐藏着惊人的攻击力。但是，经过刚刚与萧炎和沐尘的战斗后，这些植物根本不想再出手，也不敢出手了。萧炎和沐尘的目光锐利如刀，扫过每一株奇异的植物的角落，寻找着那个神光身影的踪迹。随着他们二人深处后，突然间一声巨响打破了植物林中的宁静，远处传来一阵剧烈的打斗声。那股打斗的气息应该错不了，就是那神光身影的独特气息。萧炎和沐尘相视一眼，眼中闪过一丝坚定之色。二人不约而同地拔足狂奔，身形在茂密的林间急速穿梭，只留下一串急促的脚步声和被惊起的鸟群。随着距离的接近，空气中弥漫着一股强烈的能量波动。萧炎和沐尘可以感觉到那股气息强烈而独特，仿佛是某种强大的存在在这片林中激荡。他们加快了脚步，几乎是用尽了全力。终于，他们来到了刚刚所散发出来的打斗现场。这里的植物被摧毁的一片狼藉，巨大的树干被拦腰斩断，花朵凋零，空气中弥漫着淡淡的血腥味。在这一片混乱中，一道耀眼的光芒撕裂虚空，消失不见，就连那股气息也突然消散无影无踪。但在萧炎、沐尘的眼中，那正是神光身影的力量在空中划过的痕迹。居然还是被逃掉了。沐尘有些不甘心，对方能够在你我之间逃走，想必对方的实力并不简单。虽然重伤，可我总感觉对方有些不对劲。萧炎对神光身影的反应举动，使得陷入了沉思。轰！一声巨响，犹如天崩地裂，空间如同被无形之力撕扯，裂开了一道深不见底的裂缝。随着一声震耳欲聋的轰鸣，数道身影如断线风筝般倒飞出去，狠狠撞击在坚硬的地面上，瞬间扬起一团浓浓的灰尘。烟尘缭绕中，其中一道熟悉的面庞若隐若现。萧炎和沐尘几乎同时认出了他，秋服。秋服兄。萧炎的声音带着几分惊讶。秋服听到让他熟悉的身影，虽然身上有着伤势，捂着有着血迹的伤口，艰难地从地上爬起。他的眼神中充满了吃惊之色，因为他也没有想到在这里会遇上萧炎和沐尘二人。萧兄、沐兄，你们怎么会在这里？萧炎和沐尘迈步向前，每一步都踩在了还在弥漫的尘土之上。他们二人的目光紧紧锁定在秋服的伤口上，似乎在判断对方伤势的严重性。发生了什么事？萧炎的声音平静，却透露出一丝不容忽视的严肃。秋服的眼中掠过一丝犹豫，但很快下定决心。他开始缓缓讲述刚刚经历的惊心动魄的一幕。随着他的讲述，萧炎和沐尘的表情逐渐凝重，他们的心被秋服那紧张而生动的描述所牵引，仿佛亲眼目睹了那场突如其来的惨烈交战。周围的环境似乎安静了下来，只剩下秋服的声音在这植物林的深处的回荡，每一段叙述都像是在他们心上划过，激起一阵阵涟漪。秋服的脸上不时闪过痛苦的神色，而萧炎和沐尘则是沉默地听着，内心的情绪如同潮水般汹涌澎湃。没想到除了你，进入这颗星球的人几乎全部是那道神光身影击杀了。萧炎、沐尘惊异地喃喃道：真是好狠毒的人，刚刚我们也是追着那道神光身影才追到了这颗星球上，下次让我见到那道神光身影，休想再逃出我的手中。萧炎耸了耸肩，这次被对方逃脱了，显然有些无奈。不过没想到我们会在这里还能遇上你，你怎么会来到这颗星球上的？萧炎开始对秋服感到了好奇，之前或许在对方的身上看到了曾经自己的样子，可是现在对于此人的实力和逃脱能力感到了无比的震惊。一位高阶半道神的修为居然可以从神光身影从逃脱，看来这秋服一定还隐藏着强大的底牌，或许他在神藏中找到了强大的宝物或者机缘也说不定。我其实也是无意间来到这里，因为我经过这颗星球的时候有一股奇妙的波动，而且在那波动的影响下，使得我的修为有着提升的趋势，所以我就进来了。秋服说话间突然眉头一挑，似乎想起了什么，继续说道：我记得除了我之外，进入这颗星球的人还有一帮人，我记得是圣花殿的人也来到这里了。圣花殿的人也来了。听到这三个字，萧炎的情绪有所波动，因为在进入神藏的时候，云韵就是跟着圣花殿的人一起进来的。如果说来，云韵应该也来到这颗星球上了。圣花殿的人怎么来这颗星球上？难道他们是有所发现？一想起这颗星球上宛如奇妙的世界，能够让那些植物、花魁等都拥有极其强大的力量，那就说明这颗星球上应该存在着关于圣花殿以及云韵要找寻之物。秋服兄，你有看见圣花殿那些人去往哪个方向了？萧炎问道。听着萧炎的问话，秋服抬起手臂，然后手指头指向这颗星球的北面方向，道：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圣花殿的那些人应该是朝着北面方向而去。听到云韵那帮人是朝着北面进发，萧炎的目光如炬，仿佛能穿透重重迷雾，直视那遥远的北方。片刻之后，对着秋服点了点头，深沉地道了声谢，拱手道：
那就多谢丘福兄了，相信我们还会再次相遇。牧尘，我们走。萧炎与丘福简短的告别后，和牧尘二人的身影迅速消失在这密林深处，只留下风中轻轻摇曳的草木，仿佛在诉说着什么。丘福站立在原地，目光追随着萧炎和牧尘二人消失的方向，眼中闪过一丝复杂的情绪。他轻抚着自己的伤口，感受着疼痛带来的清醒，意味深长地深吸了一口气，最终也消失在了这片茂密的植物林中。极北之地的空气稀薄而凛冽，却无法掩盖住那股勃勃生机的气息。四周巨大的植物高耸入云，叶片宽大如蓬伞，绿意盎然。它们在这片无垠的土地上争奇斗艳，展现出一种原始而野性的生命力。萧炎与牧尘在茂密无比的林间穿梭，速度快得只剩下残影，他们的每一步都踏在最为隐秘的路径上，避开了无数潜藏在暗处的危险。在这些植物林中，偶尔传来虫鸣鸟叫，声音清脆悦耳，与他们的呼吸节奏交织在一起，共同编织出一幅动人的生命交响曲，那种感觉非常的奇妙。在这颗星球的极北之地，自然的力量显得尤为强大，连风都带着几分强大的肃杀之气，却无法动摇萧炎和牧尘深入其中的决心。这里的植物林像是一片未经其他强者破坏的圣地，参天巨木之间，偶尔有野兽的身影一闪而过，他们在这片森林中自由生活，与世无争。萧炎和牧尘的到来并未引起太多兽类的注意，他们只是这片大地的匆匆过客而已，所以并没有引起什么动荡。萧炎凝视着眼前这片异域风光，内心波澜壮阔。巨大的植物如同古老的守护神，枝叶伸展至天际，似乎在诉说着千年的秘辛。花朵巨大无比，颜色斑斓，它们在微风中轻轻摇曳，发出沙沙的声音。然而在这宁静而美丽的外表之下，却隐藏着一场惊心动魄的战斗。在茂密的植树林深处，一股股强大的能量在悄然汇聚，如同隐秘的潮汐，悄无声息地掀起惊涛骇浪。诸多强大的神技对碰，爆发出震耳欲聋的轰鸣声，光芒四射，将整个植物森林照得亮如白昼。就在此时，双方的打斗下，其中一方势力的那些神奇强者身影陷入了危机之中。那是一个仙气飘飘的倩影，全身散发着一股无形的芳香。他的身影和动作虽然矫健而迅速，但在众多敌人的围攻下，似乎已力不从心。但他的脸上写满了坚毅与决绝，即便处于劣势，也毫不退缩，眼中闪烁着不屈的光芒。圣花殿的店主不过如此，这里的东西已经被我们神奇联盟看上了。我劝你们还是乖乖滚出神藏，不然我们也不介意让你们圣花殿从诸神万界永远的消失。其中一道散发着玄妙道法之光的身影充满霸气地喊道：呵呵，不介意将我们圣花殿铲除，这不是你们神奇联盟最想要做的事情吗？你们的野心如今已经被万界各方势力知晓，你们何必装得如此大义？这样不觉得很累吗？圣花殿店主一脸讽刺地出声道。然而神奇联盟的这三位副盟主哈哈大笑起来，道：的确，我们神奇联盟的野心就是要彻底地统治整个万界，成为诸神万界之巅的超级霸主，要让你们这些超神巅峰势力和无数超神势力的所有蝼蚁轻易地被我们踩在脚下。就算你知道了我们神奇联盟的称霸万界的野心又如何？你们圣花殿最强的也不过那位花仙子，此时在那个古老的花园中被其他6位副盟主围攻，也不知道是不是已经身陨了。圣花殿店主并不相信云韵会败给那6位副盟主，甚至对云韵充满着信心，道：花仙子乃是我们圣花殿最强的存在，更是领悟了花仙之道，踏入大道主神的领域，即便是你们神奇联盟6位副盟主围攻他，也不可能将其击败，你们的实力也不过是半到神领域而已。然而听见圣花殿店主说出这句话，那3位副盟主的脸上挂着令人不解的诡异笑容。你们笑什么？不会真的以为你们6位半道神联手就可以击败一位大道主神吧？圣花殿店主，亏你还是店主，原来到现在你还是没有看出来我们的真正实力。叶灵副盟主阴阳怪气地开口笑道。听着对方这般口吻，圣花殿店主的柳眉一皱，一股不好的预感由心而发。难道你们的实力修为已经领悟完整的大道？这应该不可能啊！